话你告诉我，给想那个爱我你谈恋爱。阿伯你长得那也蛮帅，脸上你好比那桃花开，若是你唱得有情意，山坡那来伴那祝英台。你说得痛来我想得痛，今天有缘就两相逢，我是你对你的有情意，我好比那个过境就最黄蓉，今天又来到雨雨风，唱得有情意呀，牡丹那就得来伴芙蓉。我们的相依就在一方，你给你愿意就做新娘，我到那个愿意做你老公。我们相遇在雨风中，我来陪你是长山歌，别的那事情那先莫讲，我们那先来那你唱这么久有没有找到老婆啊？没有啊。那你我才刚来，真的是就想找老婆，你这老婆太容易了吧？不好找啊。你咋个讲来？你咋个说？我唱过也唱了几大锣。我今天我初次就遇到你，我真心那个想唱你个做老婆。天天的雨风来唱山歌，一唱你就想要要老婆，给你那藏了几大锣呀，问你的老婆那有几多？有几个啊？有几个？啊！要不要我借我的手给你数啊？我感觉你的手给你数不过来。不用手。你问我老婆你有几多？有几个？你不怕就谎话说，如果你今天就加上你，刚刚那个丑号就挣一百。结果那阿哥你心最寒，连一米边儿那想边三，山丘八过山，你连那老奶都走两弯，老奶都被你撩完了。我专门撩你们这年轻的、哪有你这一百个，这哪有一百个年轻的呀，肯定老奶都撩了你。娇生的小妹妹你听到
就莫学宝，要学那些就人民，要学那个咋个就韦小宝。去哪了大妈，选一个吧，那么多啊，就选你了吧，四周看一遍，看一下哪个选适合你。你不要叫我去年老妈，我今生的自救就拿你吧，就干脆皮，我只那个帮你就不帮他。这个阿哥那你最坏，今天那由我来安排，你若那是想摆好我一百个，估计你这年纪都没到一半，你这已经一百个了。山上的树木你可对可，你莫嫌我是个就坏小伙，如今你政策就很开放，回先就老婆多。这个阿哥你坏得多，天天你御风来唱山歌，晓得那你是个花心仔呀，难怪那更老你没老婆。就找到你，你家那个是我的第三个。阿哥莫要来把妹哄，难写那个还也不是咯，刚才那我听那观众讲呀，你跟了你还是一个瓜果。